大家好，我是钟延晴。我今天演奏的曲子是王阿毛所唱的《关帝云长》。《关帝云长》是一首关公生平精彩故事所唱的琵琶独奏曲，对照着琵琶高超的技巧的演奏。好，我帮他翻译一下，他的脚一直在发抖哦，还好是用手演，不是用脚演，来请坐。他要带来的是《关帝云长》。你刚刚讲演奏还是野兽啊？我们都听到野兽了，我是野兽，好奇怪啊！要带来《关帝云长》，所以是一个很有神明感觉的曲子。那我们来听他如何表现关公义薄云天，如何忠孝都有在里头的精神。欢迎庄绵请。